2月中旬，鲁冰花开了，花期约1个月。樟树樟湖环状步道的鲁冰花田，放眼望去都是黄绿相间的春色，黄澄澄的花海片片，吸引了蜜蜂、蝴蝶和大家踏春的脚步。鲁冰花是英文名 lupin 直译，花语苦涩，因为它的种子含在口中非常苦涩。鲁冰花凋谢后，犁入泥土化作春肥，为土地提供养分，更护花茶，牺牲自我的奉献与传承精神，也被称为母亲花。